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白，我是可宝，我们今天要来玩贪婪魔导师啊，这是我们的新家，这是我们的新家。你过来！欸、是，看到艺术品，你又从这么高看到艺术。闭嘴啦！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哦哟！我可以直接叫你那个嘛，剪辑师上面打 RIP。哎、欸，你里面有僵尸哎、欸，这正常吗？你里面有僵尸，所以你自己家里面地底下还有那个什么地下城是不是？哎、欸，他有肚脐哎、欸。要观察、啊欸、我要在你家那个做炉子哦。好啦，这个我们的新家好就从可乐风这边继续开始。虽然我不是很想要，但没有办法哈。好险我们不要、啊，好了，不要好我要，不要不要不要，我们没有家了。哎、欸，你要，哎、欸，我也是，算了。你知道这个梗其实以前也有好像也有发生过一次，但是我在想说已经过了几十年了，我不可能再犯同样的错吧？我很自信，你知道我超有自信，我想我不可能再犯一样的错。结果嘞？结果这个系列还是发生了，太丢疯掉了。你要不要道歉？我要跟谁道歉？你要跟你的房子道歉？对不起，我的房子。这样吗？抱歉，我的房子好了啦。我们这边就有一个小小的炉子、喔、然后我今天是要来升级一个东西，叫做我们的那个超动能晶体啊。其实它还可以再更上一层楼。哦，对，所以呢，我打算要把它升级。我怎么剩那么少钱？你的钱呢？对，我的钱呢？怎么剩那么少？我上一集到底做了什么？我应该是蠢事没有做太多才对啊。完蛋了你！啊，你身上那边有多少钱？你那边有多少钱？我可以给你一大堆钻石，你要吗？来，给我钻石！我超缺钱的，我缺钱缺到爆！我要在地底下轰了，我要把那个钱给赚回来，我不管！我给你，你缺多少啊？一百个，100个，哦，100万！哇，你人好好哇！还有绿宝石，黑暗物质，一二三四五六七个，然后再加上超动能晶体一个，然后再搭配。结构水晶，好，可以了，可以做了，然后按这个，然后就是这样摆吧，这样子，然后有了，你看催化晶体，哦，这个东西很强，它可以，我最好小心一点，等一下，你又想把我房子轰炸是不是？没，我滚，OK， 好，然后它的发射宝珠是哪一颗按键去了？我这个没电了，我给你好不好？哎、欸，好大啊、喔，哎、欸，这好大啊、喔，你看。欸、这超大，再一次哦、喔！好喝啦！欸，丢很多颗，为什么它没有改变 啊？碰到水！我电池要不要先给你啊？你有多少电池？你要我帮你充电吗？来啊！你先，对，你要放一个箱子在地上，然后放进去。你没有箱子对不对？对，没有。你好可怜哦！来说，哥哥，我想要箱子。那我自己挂。没关系啊！欸，我都放好了，你现在怎样？不屑用是不是？哈。我第一次看到这么不屑的我的人嘞！哇，你是第一次，你是第一个来啦！你要我帮你充电，还是你要升级电池？充电就好了啦，不用升级。这是我全部的电了，交给你了。好了，继续收集吧。我已经领了，你不要再跟我要，我已经没钱了，给我去赚钱，就是你啊！我给你那么多东西了，我够吗？我就拿来做成这个啦。我的脸。又来了，我开始看不到了。怎么了？我又中毒了，怎样？好缺钱哦，好缺钱哦！啊咻！啊咻！好了，看一下。OK， 我看一下。我现在有没钱？哎、欸，好少哦！啊，对，我突然想起一件很重要的东西，我们是不是应该也要尝试做那个？基本能量树盆栽，它可以帮我们，就是挂着的时候可以一直不断的产多一点 EMC。对，它每秒可以帮我们产 EMC， 我觉得这个可以耶。可是有个问题，它要241万，我现在多少钱？对，我就140。我再轰一下。我们先把那个能量树盆栽做出来，有的话我们就可以开始挂机 play 了。完了哟，230要多少？240，差一点点。
啊？嗯？啊？啊？啊？你这叫什么啦？啊？好酷哦！我都不知道我有这个超能力耶、欸。什么啦？你等一下，我等一下示范给你看。哦。OK， 好。TP 你，你在哪里？哎、欸，你看我。你看外面，走走，你跟我打，你跟我来到外面。他说你又要炸我家。你有没有看前面的怪物？你有没有看到这只？哎、欸，这个不能变。你看，哎、欸，它变不见了、欸。它可以变哦。对人设可以吗？它要变成什么了啦？兔子对人设没有百变啊！你丑啊是事实啊，这没有办法、啊。棒棒棒！哒啦哒啦哒啦哒哒啦哒啦！我在你后面啦，干嘛？过来，哎、欸，你确定吗？你确定？我会守护哦，你家，哎、欸，要、啊、不然你看，你看，来啊，来啊，互相伤害啊！不是，为什么你家太多只了？为什么？你喜欢那个变不见吗？这只哦，也没有多好啊，变成这个、啊、也没有多好啊，它会穿透哎、欸，啊马嘞马，我要这只僵尸马，好，那只马给你，你要取名叫什么名字？可乐风，好，阿贝啊，哎、欸，这个蘑菇你要不要？好，这个可以，好。漂亮 ，OK， 这就是我们的目的。我看下去，哎、欸，干嘛、啊？你不是说你想要他，你把他弄死？他不能起耶、欸！你，因为他身上有蘑菇啊。268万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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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然后我要做什么来着？我看一下，我要做基本能量素盆栽的话，要先用到反物质中继器 MK1， 然后他需要几台？一二三四五六，六台。哎、欸，我们老家的那一台反物质有没有带啊？没有。好，我去回家拿。我跟你讲，那个声音就是我刚刚飞过我们那个家的那个心情啊。安收率啦。哎、欸、，MK1 不在这里哎。钻石砖，这个，然后再这样，有了。然后丢进炼金盘里面，我丢学习，然后我需要几个，一二三四五六 ，OK。然后全部做成这个中继器。然后再来是基本能量收集器，是基本能量收集器 MK1 是用基本能量收集器做的，这样基本能量，这个叫什么？基本能量收集器，然后再点右键把它丢进去，然后拿出，哎呦喂啊，拿出两个来，好，一二三四，然后中间是什么？好，我快完成了，我快完成了，红物质球，然后石头跟三种粉，有，然后再泥，我做出来了，我做出来了，我做出来，丢，然后一。哦、只能做出一个来哦，哈，哈，哎、欸，就一个而已，我们就一个基本能量素盆栽，可是我们每一秒都会有102的那个什么102的那个 EMC， 嘿，这样已经很厉害的啦，我可以要放地下室哦，好，你是不是在挂机啊哈？我没有挂机啦，你在干嘛？看呢、啊，好，在干嘛？就说、哦、飞不起来，你、欸、太胖了，我要放在地下室，我要放里面，这是我家，没有人可以碰 ，OK， 有了。我左上角再加 EMC 了，耶、yeah. ！有了有了，再加 EMC， 这样的话就一直不断的持续增加。铁定。哎、欸，你怎么那么多绿宝石啊？你偷藏啊？哪有谁跟你偷藏？我就已经给你了。哦，你乱讲。好，当然。嗯，说谢谢。不要。那只马跟你说谢谢。很棒。对啊。我觉得我应该，我觉得我应该可以再做出一个盆栽。盆栽是200，哦，有了200。OK， 我做出两个哎、欸，能量素盆栽我两个了。OK， 我要种在这里，这样子我就有了两，这样子我就240不断的增加中，碎两倍。哎、欸，对，有一个东西我们是不是应该也要尝试一下、啊？什么东西？时间怀表。你确定你够钱？他那么多钱？等一下，568万，然后。底座要多少钱？底座哦，465万哦哦，没钱。哎、欸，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，我们要不要去那个什么那个杀？哎、欸，你的武器现在是很烂，那个攻击性武器，攻击性武器。对，你有没有比较伤害比较高的剑？你要不要这把剑？我们要不要？我要不要陪你去刷一波这个？好啊，好，那我们去刷一波。我记得，好就拿一下你的魔法弹，先别弹，魔法。魔法弹，好啊，你去啊！哎、欸，你有没有星钻？我记得你有星钻，你星钻放在哪里？箱子啊？哪里？哪一个箱子？就加了箱子啦。就加了箱子，我没看到星钻啊。我记得你不是有拿到星钻过？哎、欸，
没有哎、欸，奇怪，你吞掉了、哦？我哪有吞？你自己翻，可能在旧家吧。等一下，我要怎么翻？我要掰开你的。太强了！我不要，我不要，我不要，我不要了！我觉得好可怕，我觉得好可怕。好了好了，我忘记怎么换那个法术的部分了。哪一个法术啊？就是那个法术啊。我们可以挑战三只 boss。好，去不得加滚轮，有没有感觉啊？好，等我一下。现在嘞，好了没？我们要去打 boss 哎、欸。好啦，什么叫事与愿违啊？我把它变成什么东西？兔子，可爱、欸。为什么会恶心？哎呀，因为你没有你还没有学到那个魔法，你就狂按按到你学会为止。刚刚发生什么事？我在哪里？你是不是施展错魔法？因为有时候你不认识那个魔法，你乱用的时候你会有副作用，直到按到你会为止。哎呀，这只猪，我可以把它变回来吗？这只猪好可怜啊！变回来吧，小猪猪。哦，我是治愈师。哎、欸，我把一只僵尸羊变回僵尸、欸。哎，啊？我说我把一只僵尸羊变成……哎、欸，你干嘛啦？会约的、欸，你不要乱用魔法啦！我把哦，我的头好晕。我也很晕啊，我们一起晕啊！不用免了，走走走走走，我们去这里，快快快快快，进去，很好，OK， 好，我们，你记不？哎、欸，不是，你又在用什么了？哎、欸，你那个法术是会让人家晕，是不是？心智扰乱术，你不要对我用，我会晕哦、喔。好了好了，为什么飞不起来、欸？因为你太胖。我要召唤喽，我们可以召唤三只，然后你看会不会掉这把剑？这把剑伤害蛮高的，我顺便帮你刷一把，这个伤害有21。哎、欸，你可以，我可以帮你晕他，我可以帮你晕他，等我，你晕他，你晕他，好了，他会变晕了，晕了，他会变成我方的，但是然后呢？他在干嘛？他因为他会变成我方的伙伴，所以说哦，所以这样比较好打，是不是？对对对对对，但是没有什么卵用，快点啊！帮我砍他！你又在干嘛了你？你迷惑那些羊，对 对，你迷惑那些好好好那些牛和羊，来吧，羊啊，不是啊，牛啊，帮忙打啊！不然你们来这里干嘛、啊？来吧，我的弓箭嘞，有人我拿到了，还想用魔法你，还想用魔法你，还想用魔法你，哈！哎呦，他怎么好像放变大了？他一直在对我丢血血。好色哦！丢回去啊！我在弄他，我在弄他，我在弄他。哦哦哦哦哦哦！带鸟！啊！我要怎么去？我要怎么去？我还我没办法飞啊！往上，往上，往上！啊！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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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个有 EMC 吗？这个没有 EMC， 他没掉哎、欸，他没有掉、欸。你在哪里啦？我的那个破风没办法，没办法使用了，完了。你在哪里啊？是没电啊，完了没电。你在地，可是你在下面呢、欸？你哎、欸，你回到世界了吗？我没有回到世界，你传我一下，你传我一下。可是你好低哦、喔。对，要不要传？哎、欸，为什么啊？等一下，你是没电哦、喔？没电的啦。哦，那你电池给我，帮你充一下。哎、欸，真的没电了。哎、欸，你也花太凶了吧？拿去啦，在哪里啦？这边的，这里啊。我在想有没有什么暗物质啊？对对对，我记得，对，暗物质武器，暗物质武器。这个伤害是2个暗物质加钻石，这要多少钱啊？我应该没有穷到连一个剑都做不出来，286000，差一点点，286000。好了，我回去收集一下，没有钱了。我想说这里可以帮你先打一把那个武器，但是我发现我的输出超低，然后打的效率又不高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嗯，对你这样听，哎、欸，听起来好像都是我的错一样、欸，哎、欸、哎，没有啦，我说真的，真的、喔，都是我的错，是不是？没有，你要不要先传我一下，我们家在哪里、啊？丢，等我一下啊。OK， 好，你刚刚说什么？我们家在哪里、啊？搓。搓好，对了，你自己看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看你过来看，哎、欸，哦，对啊，因为你的戒指啊，我戒指是什么？你的戒指是会把那个什么
怪物阻挡在外面的、啊。戒指在哪里？破风哦。对啊，破风啊。有没有？哦，你的戒指一打开之后，它有一个模式叫做不要靠近我模式，你就是那个模式，自身就会不要靠近我模式。对，你自己就会自带那个击退的那个效果了。哇，有没有？阿里波特是不是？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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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就跟你讲，龙纹终究会变强、欸，你不信？什么龙纹熬终究会变强？你几年代的人了？龙恩呢？哦，好哦，你说龙恩哦，龙恩呐、啊，你干嘛打你的马、啊？去哪里、啊？我要打我的马。他很难过哎，给他难过。你可以用马的声音来唱一首我难过的事吗？那是什么东西？我难过的是放弃你，放弃爱，放弃的梦被打碎。这个没，没。我第一次听过这么 sex 的咩。我现在的 EMC 速度有点慢，然后我想要存那个怀表的电池，那个叫什么怀表的底座，可是底座要465万，好多 哦，真的很多耶。我想想，465万，我要去哪里凑那么多钱啊？我现在才 ，Oh my god， 好麻烦。我们要去哪里凑到465万？465万，对，你身上够不够？你一定不够的、啊。我赚15颗，谢谢你的赞助。不是，它真的好慢哦。等一下啦，这矿怎么烧那么久啦？有没有办法再加速一点呢、啊？好，我去地底下再轰个几发看看，看能不能多抽一点钱。哦、我要干嘛？继续做你平常做的事情啊，装逼啊。好哦，对，我会。哎、欸，是不是我们太常轰地底下，结果好像搞到没有什么东西可以轰了、啊？真敢讲，不然呢？轰的人是你，已经轰到没有东西可以轰了、欸，可怜、啊。哦，钻石，我要怎么让我的法术工作台往上升？法术工作台是要怎么往上升？知道。不然它有一个箭头往上，那是什么？那是你的法杖，如果有一些升级配方的话，你可以放进去给它升级。好了，我这样收集多少了？有没有100多万？93万，我还差几万？我看一下、喔，183，93，这样的话大概是200多哦，还差了一段距离耶，而且我的电快没了，GG，187万，好，这样子有没有到400万？哎、欸，差一点，我们差一点。赶快！时间怀表啊 ！No！ 耶、yeah! ！没电，没电。然后我把所有的电抽出来，也没电了。算了，没关系，可以存。我再轰，我再狙轰，300多，456万，哎、欸，456万啊，456万。OK， 好，召唤啊，456万。然后我要做，哎、欸，时间怀表，我有时间怀表，哎、欸，我没有做过时间怀表。哦、oh, ，对，我做过时间怀表，对，然后对像你忘记了，对，一二三四，然后一二三四，五个黑暗物质砖，一二三四四五，暗物质砖一个是多少？45万，哎，一二啊，太多颗了，丢进去难怪不够用，然后五，哎不对啊，本来就要4颗啊，是在哈喽。再轰一下就好，再轰一下就好。OK， 好，回家，快点吸，回家。我觉得我够了。你这匹马要不要打死？它看起来很丑哎、欸。哼，好哦，好。我说哼了，不是好了。我原来是在发出它的声音哦。1、2、3，红物质1颗，有了啦，可以的。我跟你讲，可以了，是不是？我要发财了，我要离你越远了。你要去。别的地方，路边摊啊，对，你本来就是啊，来，有了暗物质底座，然后再來是时间怀表 ，OK， 有了，这是时间控制模式，然后每个地方都能够加速。如果说有这一个的话，我在想把它放这里。哦，欸，我现在每秒增加700多、欸，哎。很棒哦，700多的 EMC 耶，哎、欸，这样好快哦，有加速的感觉了，可是这个距离来加速它行不行啊？
好像我看一下的可不可以加速我们的红物质炉，它应该也可以加速一下。然后只不过传东西的话，可能还是一样慢，说不定速度传不太到的样子。然后如果说，我试看看啊，好，然后，哦哟，好快哦，哦哟，好快哦，等一下哦，好，超快的，全部丢进去。可是传递的速度还是，传的速度也好快哦。什么东西很快？那个船啊，就是那个红物质，我在烧东西跟传东西的速度，好快哦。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所以我其实站在这里就可以开始挂机 play 了。碎碎碎碎碎，嘟嘟嘟嘟嘟嘟。OK OK， 好。丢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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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K， 一百多万了。哇哦，哇哦。哇，烧完了，烧完了，烧完了，好爽，好爽，好爽。OK， 来来，这样多少钱？你的你的那一匹马很烦。好了，好啊，我两百多万了，你有没有缺什么？没有。你是在给我弄魔法？我要站在这。哦，我现在每秒可以来到1400，你在笑什么？接下来我要去看在干嘛？没事。What are you doing？ 好呀。烦死了，真的是烦死了你啊！好啦，我们今天的时光差不多告一段落，感谢各位收看，我们下午再见，拜。